这手牌有点难度。首先分解手牌，第一步找出成牌，2、3、4饼，4、5、6条，一共2副成牌。第二步找出对子，1对6万。第三步找出搭子，只有8、9条一个边张搭子。这手牌一共4搭牌，存在的问题是什么呢？第一，少一搭牌；第二，搭子质量差。所以这手牌不缺对子，缺搭子，并且缺好搭子。缺搭子怎么办？就是要组搭子。搭子质量不好怎么办？只有优化改良或者重新组好搭子。这就是思路。组搭子我们就要保留中章，优化改良我们也要保留中章。所以这把牌的正解一定是什么？一对定将，用1对6万做将牌，用现有的中章来靠搭子，来优化改良。这个8万属于边章牌，它的靠搭能力比较弱，所以这手牌直接打掉8万，保留4万4饼5条。这3张牌靠成搭子之后，我们可以拆掉8、9饼，这就叫喜新厌旧。有了好的双面搭子，谁还要边章搭子呢？这就是打掉8万的原因。当我们手牌需要搭子的时候，中章的单张牌价值一定比边章搭子的价值更高。